义卖了，就是慈济慈友会所发起的一连三天的义卖活动，在第一天就募得了超过百万元。今天第二天的义卖情况，包括了曾馨仪，她也捐出了自己的牛仔裤。来看最新的情况，请翟轩来告诉我们。翟轩。好，主播和观众，八八水灾的赈灾活动由慈济发起，这义卖活动我们可以看到，这个义卖现场呢真的是相当相当多的民众，在这个十一点之前就已经来到现场那边挑挑选选，来这边看一下有到底有什么便宜好康可以抢哦。不过我们在这边也可以看到，这边有相当多的就是企业家夫人呢也捐出了这些衣服来这一边赈灾义卖。我们来访问一下，到底有哪些官夫人呢是来捐了这些衣服。这次有哪些什么企业夫人？你现在手上的这两件好像也是很、哦、对对，很特别哈，这很好看。这是那个张宗谋夫人，张淑娟女士，她所捐出来的衣服，下肢的，哎，对，下肢一件上衣很特别啊。那还有一件，这是曾馨仪，就是郭台铭，他的夫人所捐出来牛仔裤啊。那这一次当然很多人共襄盛举了，等下小 S 也会过来，那我们都出其不意，因为他们听到讯息，他们就自动会过来。销售量是不是也蛮好的？哎，作为还不错，还不错，大家都很踊跃，因为为了八八水灾嘛，哎，大家都非常踊跃，我们可以听到，其实昨天的一天的销售量就已经突破了百万。除了有这些官夫人，就是科技业这种什么夫人捐的衣服之外呢，其实艺人也蛮多来参与这个活动。像在我旁边就有大概15位艺人捐出了上百件的衣服来这边。除了我们看到这陈凯伦啊、孙翠凤啊，甚至还有周杰伦、南拳妈妈，其实都有捐赠。我们来问一下，其实周杰伦这一次衣服真的是相当的轰动，有的甚至一挂出来马上就抢购了。我们来问一下，就是这件衣服是不是还有一个故事？对啊，这件衣服其实是周杰伦他现在在指导熊猫人的电影啊，然后他是导演，那弹头是男主角，那他有代言这个品牌的衣服，那这个是新款刚上市，他还没有穿，他就拿出来做义卖，然后简直是味道先轰动，就是一来的时候就很多人都要抢购。那已经因为我们这次没有采竞标，我们就是直接标价，然后因为想说大家都是来做爱心，就我们就没有标很高的价格，让大家比较容易下手，所以这件真的非常轰动，就大家都抢购。然后刚有一位太太来说，她就是要看周杰伦跟南拳妈妈的衣服有多少件扫多少件，这样一次买好几万。对对对对，一次买好多钱。她说这边都空了。对对，这边都已经空了，因为他们其实对，因为他们也蛮发心的，拿了不少衣服来做爱心这样子。谢谢。好，我们可以听到，就周杰伦跟南拳妈妈他们捐出来衣服，真的是相当轰动。我们刚刚就亲眼目睹，有人一口气就扫了十几件买走了，而这个慈济所推出的这个赈灾活动呢，会一直持续到明天。而今天的人潮呢，又比昨天多了许多，可能今天的这个销售量呢，又会再突破百万。现场最新情形，镜头先交换棚内。